这头北极熊无忧无虑地在雪地上玩耍，熊妈妈则是在一旁守护。殊不知已经被偷猎贼盯上，他们千里迢迢来到北极，就是为了价值连城的熊皮。偷猎贼瞄准熊妈妈，直接扣动扳机，随后又把熊宝宝带回了基地。而他的妈妈已经变成了一张皮，还故意放在熊宝宝面前。熊宝宝看着妈妈的脸部，发出了痛苦的哀嚎，而熊宝宝将会贩卖到香港去。有人已经预定了这头小熊。与此同时，一个名叫大山的男人正往北极运送物质，不料在中途遇到了恶劣的天气，根本就看不清前方。无奈之下，他只能凭着感觉飞行。当他冲出迷雾后，发现不对，但已经来不及了，最终撞向了对面的山峰。儿子也从梦中惊醒，似乎感觉到了什么，赶紧拿起无线电话联系父亲，但父亲始终没有回应。第二天一早，救援队开始出发寻找大山，但搜索了几个山峰都没发现飞机，因为燃料即将耗尽，他们不得不暂时返航回基地。被困的大山也已经醒来，刚好听到救援飞机的声音，赶紧拿出信号枪朝天开了一枪。不巧的是，救援队已经掉头，根本没有发现信号弹，就连警察都认为大山凶多吉少，但儿子相亲父亲还活着，于是带上妹妹去山上找父亲，途中还差点被大浪卷走。好在最后兄妹俩成功上岸，还发现了偷猎贼的基地，跑过去一看，发现了一张熊皮。妹妹意识到了不对，赶紧叫上哥哥准备离开，但还没走几步，妹妹似乎听到了什么声音，他们朝铁笼方向缓缓走过去。Baby polar bear. Sorry, we're not gonna hurt you. Jesse, get away from there. 熊二感觉到了他们没有恶意，于是伸出来向他们示好。兄妹俩合力把熊二放了出来，并让熊二赶快走。但调皮的熊二不愿离开，想跟他们一起玩耍。见他们不肯下来，熊二直接推起了圆筒，兄妹俩也跟着摔了下来。他们以为熊二要吃掉自己，于是两人撒腿就跑。熊二见状也屁颠屁颠地跟了上去，但他们不知道的是，熊二是一头知恩图报的北极熊。偷猎贼回来后发现熊宝宝不见了，于是决定去找他们，要给他们一点颜色看看。另一边的兄妹俩已经坐上了皮艇，熊二也跟着跳进了河里，朝着他们的方向游去。不管他们走了多久，走了多远，熊二都一直尾随在后面。到了晚上，兄妹俩正吃着晚餐，欣赏北极光时，熊二突然钻了出来，吓得两人连连后退。熊二毫不客气地来到他们的面前，吃掉了两人的晚餐，甚至最后还想把锅也吃了。哥哥见状赶紧上前阻止，但熊二就是死死咬住不放。好在妹妹扔了一块饼干出去，熊二这才松口追了上去。两人赶紧把剩下的饼干吃掉。第二天，两人来到一处山脚时，突然一个雪球砸在了哥哥头上。抬头一看，原来又是熊二在调皮。兄妹俩没有理他，继续寻找父亲的下落。看着两人离开，熊二又跟了上去。兄妹俩来到半山腰时，哥哥一个没站稳滑了下去，最后重重地撞在了石头上。注意看，男孩晕倒在雪地上，一头北极熊来到了他的身边。还好北极熊不咬人，而是把男孩从昏迷中叫醒。原来就在刚刚，兄妹俩在寻找父亲的路上，必须要从这里下去。哥哥小心翼翼地把妹妹送了下去。正当自己准备下去时，熊二突然出现在了身后。他看了看两人下个坡都这么费劲，表示没有一点技术含量。You got a better way down? 于是熊二就开始了他的表演。就这样，一旁的妹妹都看傻眼了。于是哥哥就想尝试一下这个方法，连滚带爬的滚了下去，看得熊二在下面哈哈大笑。这就有了开头那一幕。熊二主动上前安慰着哥哥，好在只是受了点轻伤。兄妹俩决定带着他一起去寻找父亲。两人一熊爬山涉水，终于找到了一间破旧的房子，可以好好的休息一晚。第二天一早，他们找到一个小帆船，继续寻找父亲的踪迹。由于熊二太重，帆船无法承载他，熊二只能潜水前行。游到一半时，体力不支的熊二站在木头上休息，突然发现前面有一个瀑布，他赶紧钻进水里，以最快的速度游到岸上，对着兄妹叫了几声，似乎在提醒他们不要再向前了。当兄妹俩反应过来时，已经为时已晚，小帆船已经被湍急的河流冲走。熊二着急的一路追赶，他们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控制小船不能撞到石头上。经过一番折腾，终于滑到一处平稳的地方。正当两个以为安全时，前方突然出现100米高的瀑布，兄妹俩用尽全力向岸边靠去，但都无济于事。好在哥哥最后抓住了一根树枝，抱起妹妹把她送到了树上。等妹妹想拉哥哥上来的时候，树枝突然断裂，又被急流的河水带走。他想抓住岸边的石头，由于太滑根本就抓不住。就在这危急时刻，一只手向他伸了过去，原来是路过的猎人发现了他，这才捡回一条小命。临走时还把自己的食物分了一点给兄妹。熊二也在这时跑了过来，一个老头发现他很有灵性，他告诉男孩，能触摸到他是一种恩赐，
一定要相信他，别再赶他走了。说完，他们带着熊二继续赶路。熊二时不时地回头看看兄妹俩，似乎在给他们带路。但走着走着，哥哥才发现，熊二带的路不是父亲飞的航线。正当两人不知所措时，熊二在前面催促他们快点跟上。哥哥最终选择相信他，带着妹妹跟了上去。经过一片雪地时，一辆直升机突然出现在他们的身后，原来是那两个偷猎贼找到了他们。看来他们是来抓捕北极熊的。熊二见是杀妈妈的凶手，起身想反抗，可下一秒，注意看，这头北极熊被偷猎者追赶，小熊拼命地奔跑，但最终还是被偷猎者拦住去路。一个男人瞄准小熊就是一枪，小熊瞬间倒地没了知觉。当兄妹俩赶到时，小熊已经被偷猎者带上了飞机。正当两人高兴时，小熊突然醒了过来，原来是镇静剂太小，对他没什么作用。清醒后的小熊扑到男人身上撕咬，飞行员见状只能被迫降落。男人前脚刚下飞机，小熊就把他扑倒在地，疯狂撕咬，最后还是被男人一把推开，赶紧捡起自己的猎枪，但都为时已晚。就这样，小熊成功从偷猎者手中逃走。与此同时，兄妹俩也还在寻找父亲的下落，历经千辛万苦，终于发现了飞机的残骸，能确定父亲就在这附近。于是兄妹俩大声呼喊爸爸。挂在悬崖峭壁上的父亲听到了孩子们的声音，赶紧拿出最后一颗信号弹，朝天射了出去。兄妹俩看见后非常的开心，赶紧来到山顶，发现了父亲的飞机。此时的父亲非常危险，他们得尽快想办法把父亲救上来。妹妹把绳子拴在石头上面，让哥哥下去把父亲绑住。很快，哥哥就来到了父亲的身边，但飞机却在这时松动了。这应该是导演安排的，挂了那么久，现在才开始往下滑。儿子赶紧把绳子递给父亲，父亲刚绑上飞机就掉了下去。还好妹妹最后稳住了，不然一家人就会命丧此地。但妹妹始终无法拉动两个人，哥哥只好先爬上去，然后再一起用力把父亲拉上来。眼看就要到了，意外却再次发生。因为妹妹的体力已经耗尽，只能眼睁睁看着绳子往下滑。突然，绳子停了下来，妹妹回头一看，原来是小熊熊及时赶到，咬住了绳子。就这样，在小熊熊的帮助下，哥哥与父亲成功获救，一家人紧紧地拥抱在一起。最后，救援队也赶到了这里，还一起把小熊熊送到了北极。Bye, Cubby. I love you. Thanks for helping me find my way. 故事的最后，小熊熊回到了熊爸爸的身边，希望他们幸福的生活下去，也请人类尊重大自然的生存法则，不要为了那点利益残杀野生动物。影片中的兄妹俩在这次旅途中，恶劣的生存条件让兄妹两人之间对彼此的理解渐渐加深。在一次又一次危险之中，两个孩子终于领悟了，唯有互相合作扶持才能够生存下去。